么感冒会流鼻涕？为什么小熊吃蜂蜜？我家住在翻斗花园，我上翻斗幼儿园。为什么我们要过年？又为什么过年听废文？我耳朵圆又大，有爷爷我最害怕。为什么小孩会长大？又为什么女孩是长发？夜晚到底有多黑？红红红往哪吹？小鸟为什么会飞？又为什么雪花到这里？